病要吃药，哥哥，有病要吃药，真的。明天是连假，要破坏作息哦。我这个人其实一直以来都愿意破坏作息啊，但也不是那么愿意破坏作息。迪西雷公三小，公三小干嘛？我装白痴的水平很高吧？又香又甜啊！三小，叔叔晚安，今天会有阿尔吗？兴奋！怎么一开播我们就有小朋友了？哇，谢谢莉莉安娜小朋友，把右边那波头发拨正好吗？拨正好吗？你要我把右边那根头发拨正了？不要啊，不要啊！给我40块，我就把头发拨正，不然我就故意让头发在这边让你看着难受。妈，贪吃的猪，爽！人狠话不多，订阅8个月，一个字爽，爽！没事，你爽我也爽。这把不演了、啊，吸烂这个奸机，让他知道什么叫做实力 gap。结束了。血流成。你们现在看这个 OP GG 啊，你们看这个 OP GG， 看到没？胜率62%，但是呢，在我这边，实际上如果套用驾驶员下去的话，这个胜率大概90到95%，大概90到95%。ID 叫做2，是因为有人取了吗？对，对啊，对啊。被取走了，我只好叫做二了。啊，不帮上都别想赢。是我订阅最久的一个，谢谢谢谢康迪的10个月。你该不会订阅其他人订阅不久都是因为你都订阅妹子吧？有个妹子主播今天看这个跳一跳，哦，今天又看，哦，那个奶好大，奶子够大就会变8字啊。但你在讲自己的心声吗？那个是这样子啊，我从来不看妹子直播的，我不知道那好看在哪。这个我个人比较清心寡欲一点，干嘛睁眼说瞎话、啊？不帮上就都别赢，没错，就都别赢啊！哎，孤儿朋友啦，我们做人比较北蓝，不给些经验，弱点在右边。啊，谁啊？过来一下！你这啥？你这啥？又残血咯。这把不演了，吸烂这个奸机，让他知道什么叫做实力 gap。怎么跑这么快啊？这个人什么意思啊？是啊，那菲欧拉运气也太好了吧！闪现破我的弱点，连回两口血。这把这对手估计账号不是买来的。不收头吗？下去送我们打野一个头。我的账号严格来说也是买来的，谁是买来的？谁知道是买来的？我自己打到大师，自己申请峡谷之巅，哪里买来的？我哪里买来的？没有，你们干嘛那么凶？没有有没有？我只是问一下而已、啊。我问一下，哪里严格说起来是买来的？那严格说起来，我觉得史丹利应该是一只猪，毕竟不可能有人长那么肥啊。过来。硬杀，这就叫做硬杀。我说结束了，就是结束了，结束了。哇，你闪现，我还以为你补到一刀呢。25个月了，谢谢胖叔叔。你这个菜的不行啊！出人命了，这么强的吗？你这个操作有点菜啊，塔龙。我想说你在闪什么东西的？爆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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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爆！严格说起来，这个悟空这么菜，塔龙，你原来你的对手长这样子啊，塔龙。
逼啊！我已经准备好一打二了，真的。我以为是我一打二的完美局面啊，结果是他妈一打三。可以小声点吗？耳膜听不到了。你还会觉得大声，就代表你的耳膜还很好，真的。我的观众耳膜早就已经受损了，他们才不会留你这种言。你们要听听看你现在讲什么？嗯？啊，这个怎么这么肥啊？跟血鬼打会战啊！你觉得反杀？不要反杀！你在玩什么东西？玩什么东西？塔龙，你好烂啊！你没有玩过菲欧拉吧？这个被反杀，甚至没有玩过菲欧拉才会犯的错啊 ！A few。被反杀，甚至没玩过菲欧拉才会犯的错啊！什么叫做实力 gap？ 好烂！这个会战，我刚刚是因为没有鬼步才输的。我有鬼步跟他们拉扯，这个会战我是 100% carry 啊！你好痛，你走开！好，好，只能说那个大西魔剑。那个心魔剑有水准啊，真的，那个心魔剑真的有水准。史丹利哥哥还有机会看。哇哇哇！抬头，抬头，弟弟，抬头，小弟弟，你想要看我稀稀疏疏，稀稀疏疏？等一下我就去稀稀稀稀稀稀。啊，好好变态啊！你是变态吗？哇，塔龙长大了。开娃，开娃，傻逼，开娃！两个人上面什么水平？什么水平？你家大爆炸！哎，我队友爆炸，又是一个 triple key。哦，对了，过来一下，过来一下，无情风筝还有惊人，有种秀我，有种来秀，好打，你就来秀。啊啊！我不扭，他就不扭。小草，我不扭他就往上勾。小草，啊！靠背，靠背，无情加哥。那很值得啊！谢谢派克，你让我这把玩得很开心，谢谢派克。给塔龙一个赞吧，虽然有点失误，但是跟我们一样啊，有点失误没关系，但大部分的时间还是挺强的啊，就跟我们的表现是一样的。啊！又是全场最高，什么卡特琳啊？这个绝对是满分的、啊。丹尼这种水平你都扛不住，我这个人其实我装白痴的水平很高吧，这我很会装白痴啊，毕竟史丹利是文盲吧。这主播有那么点菜，就咪史丹利，我很爱说被康特啊，啊你们一直靠背干嘛？这主播实在是太可悲了。